李师傅，有客人问我们，吊椅式的冷气出风口，我们会不会拆下来做清洗？当然会把出风口拆下来清洗是基本的，可是我看网络上有人说，那个出风口不用拆下来，只要擦就好了。这个就跟做事态度有关系。像有些人清洗壁挂式内机，当他看到滤网跟机壳是干净的时候，有很多人都是选择跳过不洗。但是我们包包龙，不管它机壳跟滤网是干净还是脏的，我们都一定会喷上药水或刷洗的动作。但是那个冷气出风口拆下来，会不会锁不回去？冷气出风口拆下来一般都不会装不回去了，只要找对方法都把它装回去。所以出风口安装在什么位置，小李师傅你都锁得回去就对了。当然锁得回去，我是谁？我是小李师傅，不管任何疑难杂症，还是你有什么奇葩的点位，交给我小李师傅，我都可以帮你解决。你家也有吊椅式的气要清洗吗？小李师傅，不但帮你洗干净，连出风口都帮你洗得发亮，还锁得回去。注意。